Hello， 大家好。有很多朋友问狗到底能不能听懂人话？哎，怎么抱着猫？这个问题呢，我也不知道答案。但是下面这几个生活中的小片段应该能告诉你们答案。行，回来了。行，去帮我拿了拖鞋吧。哟，行，那么乖啊。拿另外一只。那么乖啊，行。最棒了哈。把铃铛扔出去，你帮我捡回来好吗？